簡簡單單的色香味。400g 大蝦，修剪蝦鬚，抹乾水分。20g 冰糖，拍碎。大火熱鑊以下3湯匙油，油熱轉中火。15g 薄薑片，20g 碎冰糖，煮至冰糖融化，約4分鐘。400g 大蝦，兩面煎至變色，約分半鐘。1湯匙紹興酒，1湯匙鎮江醋，1湯匙生抽，1湯匙桔汁，150g 洋蔥絲，蓋好焗1分鐘，炒勻1分鐘就做好啦。